大家好，我是小豪，很久没有做包子了，那今天我们来做豆沙包，非常的蓬松暄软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家里刚好有松子，豆沙里面我就放了一些，这个你可以不放，或者用其他坚果代替。一共240克，分成30克一个，8324可以做8个豆沙包。牛奶中加入酵母，测试酵母活性，等个10分钟。有看到气泡不断冒出来吗？表示酵母活起来了，正在呼吸。开始制作面团。我用包面粉，它的口感会比普通中筋面粉来得更好。给酵母们吃一点糖来增加它们的活性。用筷子拌成絮状。加入半茶匙油，面团会比较软。抓捏成团。包子面团的含水量最好在55%到60%之间，含水量太大，面团就会沾手。适量增加一些面粉，让它不沾手就 OK 了。等一下发酵之后，面团还会变软哦。不用太光滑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，休息40分钟，时间只是作为参考，发到双倍大为准。发酵好的面团里面有很多空气，这一步揉面很重要，大概揉10分钟，一定要尽可能把空气都排干净。像我这样揉，比较容易把空气逼出来。手揉呢，是很难像压面机那样压到完全没有空气，像这一些坑洼就是残留的空气造成的。一点点是还好啦，如果残留的空气太多，试想一下包子会是个什么样啊？很可能就会造成皱皮呀、塌陷等问题。揉10分钟，空气基本都排得差不多了。整圆。揉出一个光滑面，分成8份，一个大约50克。面团的发酵过程是持续进行的，所以每一步揉面呢，都一定要注意排气。像这里主要也还是排气。光滑面向上，整圆，也可以像这样整圆。然后按照顺序排好。如果你的动作比较慢，揉完最后一个，第一个揉好的也发酵了，那记得在压扁之前再排气，然后擀成中间厚、旁边薄的面片。不需要擀得太大，可以包住豆沙馅就 OK 了。中间比较厚，后面光滑的一面是包子的表面，向下包入馅料，像这样收口。捏紧，或者像这样最简单的做法也行，直接包进去就好了。捏紧，蒸笼刷一层油就可以防粘了。进行2次发酵，普通天气大概15到20分钟，包子有稍微长大就可以了。水是凉的，上蒸锅，先用中大火把水烧开，有蒸汽冒出来后转中小火蒸15分钟，然后焖5分钟才开盖。出炉啦！虽然空气排不完全，有些坑洼，不过自己家里吃的有这样的颜值已经算不错了。听说1次发酵法，面团不会产生过多的空气，包子的颜值更高，而且更节省时间。这一批我用1次发酵法，包入馅料后才进行发酵。25分钟后，个个都发起来长大了，一样冷水上锅蒸。结果蒸出来是这样的。我后来又做了一批，在排气方面再下功夫，结果还是一样，只是稍微好一些而已。我纳闷的是，手法和蒸法都一样，怎么换成2次发酵法就成功了呢？之前用1次发酵法做馒头都可以成功，怎么做包子就不行？在这里我不能说一定不能用1次发酵法做包子，毕竟有些人还是成功的。但是我的经验告诉我，还是乖乖用2次发酵法吧。
另外，测试酵母活性也很重要，因为用看的是看不出来它到底还有没有活性。等个10分钟。有看见什么吗？就是什么也没有看见，表示酵母已经失去活性，不能用了。这样的情况下呢，面团是不可能发起来的。只要掌握以下几点，酵母还活着，用2次发酵法，确保排气到位，那美丽饱满的包子在打开盖子的瞬间就会向你打招呼啦。喜欢这个食谱，记得一定要按赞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是小豪，我们下期再见。